朋友们好，今天呢，我们说说大飞机啊，主要是说说美国的波音最近发生的情况啊，太多了。俗话说得好啊，你想要自己出色，除了自己要争气之外啊，还得靠对手衬托。在我们的国产大飞机919正在腾飞的重要阶段啊，对手波音送上了一系列衬托的厚礼。咱们先回顾一下今年以来波音发生的事故啊。1月份吧，阿拉加斯航空公司一架波音737 MAX 9起飞后啊，机舱的应急门突然脱落了。这家公司还有一架波音货机同月也发生了发动机故障，被迫紧急返航。日本的全日空啊，航空公司的波音737驾驶舱玻璃出现碎裂，就连国务卿布林肯参加经济论坛返航的时候乘坐的波音737，在起飞前都发生了氧气泄漏的事故。3月份这还没过一半呢啊，美联航波音客机就接连出现事故，引擎起火、轮胎脱落、滑出轨道等等。最严重的是拉塔姆航空公司一架波音787飞机在飞行的途中发生剧烈俯冲，造成了包括机组人员在内的至少50人受伤。不过这都不是最严重的啊，因为我们理性去看的话，波音公司最近的事故频发呀，还是可以理解的，因为毕竟波音是全球现役飞机里面数量最大的。你数量基数大，那事故肯定也就多呗，对吧？中国的919大飞机一起事故都没有，因为总数就没几架嘛，它哪来的事故呢？对吧？所以呢，只要说波音及时的开展事故处理，公关上再下点功夫，其实这个事儿啊是能被公众接受的，还都是常识性的东西嘛。数量大，飞机年龄也大了，维修保养工作呢也没跟上，哎，这都是可以交代过去的。神奇就神奇到这儿，哎，正在这个关键的时候啊，死了一个人，一下子就把波音给推到风口浪尖上了。哎，真是神助攻啊，想啥来啥。据英国广播公司 BBC 的报道，一名因对公司生产标准提出担忧而闻名的波音前员工在美国被发现死亡。3月9日，一位在波音工作了32年的老员工约翰·巴尼特被发现死在了自己的车上。目前的警方是正在调查这个事儿，不过有舆论已经放出来了，说巴尼特是开枪自杀。这位62岁的波音老员工啊，从2017年退休之后，一直都在跟波音公司进行长期的法律诉讼，因为他报了很多波音的负面材料嘛，比如说偷工减料啊，供氧系统有缺陷，工人甚至从废料箱里边取出不符合标准的零部件，安装到正在建造的飞机上等等。巴尼特就声称啊，因为他指出了问题，导致了波音对他的诋毁，并阻碍了他的职业生涯。死之前呢，巴尼特正在跟波音公司打官司呢。巴尼特是9号一大早被发现死亡的，但是据他的律师是这样说的啊：3月7日，波音公司的辩护律师还对巴尼特进行了7个小时的讯问。8号呢，自己跟巴尼特谈了一天，约好了9号继续谈，结果巴尼特死了，而且据说还是自杀，令他感到明确怀疑啊。其实不用怀疑啊，这摆明了就是充满了美式特色的被自杀。巴尼特的死因呢，最后的结论一定是自杀，但是所有人都知道巴尼特是被灭口了，说了这么多不该说的话，伤了帝国的体面啊，影响了统治阶级的利益，所以就不得不自杀了。美式的自杀呀，有一个特点啊，那就是它总是能超出人们的理解范围。比如说2021年1月的国会山事件啊，闯进佩洛西办公室拿走了佩洛西电脑的那位老哥，哎，就是他。几天之后死在了家里的地下室里边。警方的结论是自杀嘛？网络上的梗，背后中7枪自杀，哎，那就是说他的。还有啊，罗利岛的主角爱泼斯坦在戒备森严的监狱里边用床单吊死，尸检结果是胫骨和舌骨骨折呀，你咋看咋像是被勒死的，但结论也是自杀，原因呢是狱警疏忽。